我的炸弹，不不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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不，还有还在炸还在，哎，不是，炸弹还在炸还在炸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鬼鬼，今天继续来玩一点 Pegaling， 我们再来挑战一下困难模式好了。在新版砖块模式，事件也许会有点不一样哦。那我们这边一开始呢，炸弹看来就只能炸弹流泪，但我们这次炸弹流呢要做的更好一点。那一开始我们弹珠选择呢，霹雳或刷新都可以用，不然先霹雳好了，增伤一下。哦，遗物炸弹指挥棒，初始版面加三，可以。这个一开始是可以用的。那接下来我们这边不知道有没有能力去挑战 BOSS 哎、欸，这边 BOSS 一打就是二连战，我们现在就只有炸弹，然后下面这个三个 BOSS 连在一起。是，如果我们打赢的话，就是会很强，我们之后的战力就会很高哦。但前面先走问号，看一下有没有什么增强能力的方法，然后最后呢，有办法的话，在这边 BOSS 三连战，那边再来变强。那这边有一个分裂弹珠，这个先选。这边遇到是暴雨的空地，我们去拿一个闪电弹珠好了。这个加减拿，有二级的，还不错哦。在的 BOSS 关牛头人啊、哦，这边不好打了。这一关炸弹其实一开始是零的，只是因为我们这个遗物才有多三颗。牛头虽然血比较少，可是这个版面真的是不是很好打，很容易就掉下去了。能打到的钉子没有那么多，所以伤害也就不会太高。打完之后呢，这边有一个巨石跟雷电啊，哪一个比较好呢？巨石，不然来一颗好了。再的遗物呢是重复戒指，这个好了，这个每个都可以再用一次。这个只要我们升级一颗，那代表就是可以用两次，那这个蛮划算的。再来有一个爆米花，哎，这个不错，这个就是有一个持续回血，其实回血光靠这个好像就够了。再来有一个刷新弹珠，这个应该可以用，这个也拿着。那我们现在实力呢，应该是来可以挑战中 BOSS 三连战，会不会太硬？这边来试试看啦。搞定了，但是化血量有点多。那我们这边弹珠可能先回血好了，再可以拿一个饼干刷新面板回血。我们现在回血能力再增加一点。解决之后呢，先来升级个霹雳弹珠好了。再来是完美反应技，炸弹伤害多20。好，现在只能选这个嘞，先这个好了。这边希望不要再遇到牛头三只牛头人哦，牛头人不是很好打，我们打那个花之类的还更好打一点。我这边因为炸弹伤害增加的关系，其实影响蛮大的，这样就顺利解决了，今天勉强解决掉了。我们现在可能要先补血一下，在这边有烈性药水，惊叹号也会刷新面板，这应该不错。最后的史莱姆 BOSS， 这时也不是很好打，这边想办法往中间弹，打到惊叹号，惊叹哇掉去了，黏黏的滑了下去，啪啪。不过我们这边只要有十颗炸弹哦，它就差不多了。打一下三 D 没问题，我们平常回血应该就能回三 D。不过靠近之后，它伤害变高了。这个黏黏的红色好像不算钉子，所以那个不会变炸弹。好，然后这边刷新的，我们刷新面板就是用来回血用的。哎呦，这个角度，这样，有，然后就滚滚滚，刷新刷新。回血回血 ，OK， 可以了，血量还是维持着，差不多了。我们再五颗炸弹，有剩下版面上的炸弹，如果全部都引爆的话，就搞定了。我们还是往里面丢吧。啊呢啊呢啊，就有了有了有了 ，OK， 只要刷新一次，血量就补得回来。然后我们还有分裂弹珠，去这边吧，这里，就。欸，有一个炸弹，我剩下炸弹都在两侧，两侧那边好难打哦，感觉容易弹就弹飞了。好，再来，再来怎么办？我直接弹右边，我们去耕耘一下右边的炸弹区。欸，有两颗，欸，两颗是不是快解决了？好像差一点点，爸爸，38D OK， 哇，被吃进去了。不过这一波我们解决它应该就没问题啦，搞定，耶、yeah ！先把分裂弹珠强化一点，然后哇，套娃外壳，然后动能陨石，那光臂背包这个不能选啊，我们如果要走炸弹流的话，这边可能可以选套娃。那我们最后伤害主要就靠炸弹，然后有特殊能力去引爆一大堆，这个好了。那我们还缺一种炸弹弹珠。
那边第二关啊，这边直接开电，看好像电就有两个，但就是完全没伤害，000啊。不过闪电的话，打到惊叹号还是有点伤害的。所以我这个玩法要主要就是靠炸弹，然后靠粉尘收集去弹出炸弹来。我们之后还要拿到更多遗物才行，现在有点不太够，光靠这个炸弹量不是很够。然后或是暴击，没暴击到。炸弹呢？炸弹有，这边有两颗，好，三颗才能解决。再一颗，刷新的。你看刷新的话也是两个，那我就一直刷新，一直刷新，一直补血，一直补血，这样也是不错哦。OK， 搞定。再来有一个短引线，哦，一级引爆炸弹，这个我们会需要哦。这边拿到一个特殊按钮，惊叹号，这个不错。我们现在惊叹号也可以重置版面，所以可以用。那右边，让我去右边，让我去左边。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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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哦哦，这里的太不可控了。太随机了，再来又是一物三选一，我们这边多一个 R 不错，炸弹这个都可以啦，不要左边的，中间右边都 OK， 去哦，哦哦哦哦，中间好 OK OK， 我们现在版面上有两个惊叹号，然后有两个 R 的，哦，这其实简单模式就这么多啊，但是困难模式都各少一个，所以我们要各拿到一个遗物才有办法回到原本的状态，那镜子。哇，这个魔镜是会反弹的那种。不过呢，我现在这个没有伤害，所以我没有造成伤害的话，应该是不会反弹，应该吧？叭叭叭叭，我这边是全靠炸弹在攻击的。弹，这能不能弹个 R 呢？就哇，这边很多哦，五颗炸弹，70 70 70，没事。镜子其实不会攻击，所以 我只要不攻击它，它就不会攻击我。哎，好哎。我们的没攻击的好处是这样子的，不会被这个镜子关给反弹，不管是魔法或是物理，只要我没伤害都可以了。炸弹流的好处，像我这样就可以无伤打败他们了啊！但是这个石头好像有伤害，这个石头爬下去，哇，五滴，还好啦，没事。再打这个墙壁的小王应该不难，开电哦，这个清空了，等一下。那个 R 都在远方，没得恢复了。吧，不过还可以再电一次，这应该还蛮容易的。到我们这边大概六七个回合，电电电电电哦。只是我们伤害因为减半，所以基础伤害很低。然后我们现在关键的遗物或是关键的炸弹还没拿到，我们现在炸弹还不够多，有点少。想办法用其他的方式来弥补伤害哦。这边终于拿到炸弹重组器，我们很需要哎，因为炸弹可以再重复使用。再来遇到的是哈格林啊，这边可以让我免费强化或移除。那我们先移除一颗石头好了，现在石头有点多，有点挡路，这样子好一点。这边拿到一个改良火药，炸弹引爆的时候呢，附近的电池也会摧毁，这样是个好事吗？它算我打到吗？不知道好不好，可以试一下。那边炸弹打掉爆炸，好像，好像有算哎，就是周围的有算我们摧毁的样子哦。旁边就爆了一开，然后左上角这个粉尘收集器好像有增加。哦，电梯上楼，又上来了，引爆一下，太快了，其实我也不太确定，那爆炸到底有没有效？这边弹老半天呢，还没下去哦。炸弹好多，哇，嘟，炸了800多的炸弹，然后伤害是零。好，好像这个炸弹引爆好像普通哎，对有伤害的话是比较实在。这样旁边的炸弹一起引爆的意思吗？引爆一颗就旁边一起爆这样子，好像还行啊。哇，一大坨。我刚好像有确认到那个炸弹引爆的钉子呢，不会算在这个粉尘收集器，然后击中才算。不过它就是会把旁边的伤害啦，或是那个炸弹，或是惊叹号或 R 之类的一起炸掉，那好像就有算到。啪啪啪，全雷达不是全雷达，这个全导。今天拿到一个幸运硬币，多两个惊叹号，那 R 也会暴击。我们现在暴击应该是差不多啦，这个好了，反正惊叹号现在也可以变成回复版面的。我好想打这个哦。可以吗？打掉
清空版面了，有什么事情发生吗？没有，这边是弹珠三选一，我、哦、好想要这个爆炸弹珠哦！我，拜托让我去左边，这里真的是有没有办法控制啊？左边，拜托，对，耶，拿到炸弹了，哇、哦，这也是很关键的东西哦。打王，这边是墙壁，前面有两个骑士在。匕首不要，我、哦、这一关这个钉子超多的，超好打的吧？这个，然后我们现在炸弹这个就整个清空了，它有好处有坏处，好处就是旁边的 R 或惊叹号可以一起炸到，但坏处就是我们会少很多钉子，因为我们这边有时候越弹越多会越好嘛。那这个就叭，哎，没死哎、欸，然后会被吃掉吗？吃掉了，这吃掉之后好像也没让它加什么能力哈。惊叹号一大堆，然后炸弹整个清空，然后炸弹它也会连锁爆炸哦。旁边有炸弹的话就一起炸掉，这也算也不一定好哎，因为炸弹的话可以增加我们的弹力，我们可以到处轰炸哦。但是这个量好多，量超多的。好，那总之先恢复个版面 ，OK， 炸弹回来了哦。你看炸弹全部一起引爆哎，连锁爆破。所以我们可以快速把版面上的炸弹全部清空，有好有坏。总之，这边也是一坨。我们这边炸弹只会越来越多，这边一直累积，然后一直重组，砰，好多好多好多，轰炸了好久。然后这边炸弹啊，这个还没进化，不然更强。啊，这个是赶快累积版面上的炸弹。哦，你看炸弹全部引爆光了，哇，夸张。你看，我们可以丢一坨，只会越来越长。我、哦、还没死哎、欸，我、哦、炸了那么多还没死，这个血刃是很多。然后最后一个爆炸了，哇、哦，好多好多，一次清空。那一坨的有多少颗啊？至少个50颗跑不掉吧？啪啪啪，跟瀑布一样。哇，剩下的可能就不拿了。我们现在这个弹珠就不要拿的太杂了。那这边有动能陨石，这我们刷新版面好像就没效了，所以这个好像也不需要。荣耀戒指好了，反正我们伤害都是零了，这个再减，完全没伤害。那这个荣耀戒指呢，都是需要时间叠加的。现在每个钉子都有自己的伤害，所以即使我弹珠是零伤害，靠打钉子也是会增伤的。哦，所以这个打王需要打越久的话，这个越来越强，打一下就多了十几滴，然后炸弹也一大堆。所以我们现在有两种的攻击方式哦，这边赶快来把这个炸弹强化一下，让它产生更多的炸弹。这个爆炸弹珠强化到满的话，敲6次钉子就有一颗炸弹了，很好哦。这边拿到一个钉子包，又可以多两个 R 了，好吧？我们现在重置版面非常的容易了。但是神秘祭坛，我们要献出石头。OK， 这样我石头少一颗，太棒了！哇，这边遇到这个倒立宅了，3500的血量，我们这次有没有办法好好打他呢？刷新。上去吧，但是不要太上去。对，这个四个黑洞的是有点狠心哦。我们炸弹呢，只要炸个70颗就能炸死他，对不对？来，70颗，其实我们有这个荣耀戒指，应该是都往同一个方向丢可能比较好，累积那个伤害量，一直恢复，没了。OK。再来，而且他走的有点快，3-4回合就到我这边来了。霹雳，炸弹整个炸开了，这个往黑洞的路整个炸开，哇，这也要没了。我、哦、血量还这么多，不过以我的吸血能力，回血力应该是够的。我们每回这刷新版面补血的量不知道补多少了。总之我得，哇，没了，全部都炸开了，棒，好。他踢一下是10滴嘛，我应该是每回合补个10滴没问题。那这关巨石大概没什么用，因为它太重了。我们这个上去，好，有分裂，我要全部被吸走。哦，伤害好高哦。哦，哎，怎么有还有一颗？800，哇，棒，800多，500多。好，我们补血量很 OK。OK。主要是炸弹炸开，我们旁边那个伤害都累积上去了，所以那个炸弹一炸，你看我的伤害变2000了。我的这个伤害是零，但是已经有2000的伤害了。哇，
啪嗒，就最高伤害是这个，太夸张了吧？再来还有一个初始版面炸弹术翻倍，哎呦，这个翻倍再翻倍，可以哦。那接下来路线呢？哇，右边好甜哦，一个宝箱，一个 boss， 然后两个宝箱，两个宝箱，下面再一个，哇塞，右边我们可以再拿五个遗物吧，好赚哦。但是去右边，这边拿到一个龟之眼，选项可以多一个，还不错，先拿再说，等一下我们还可以再拿更多。哇，这边是这个长长的史莱姆，这边麻烦的地方是左右有两颗红色的炸弹，那现在红色的炸弹，我们现在应该是会恢复，就是这个炸弹，哇，会全部一起引爆。很可怕、啊，哇、欸！还有一颗，从哪边来的？哇，这个爆炸！哇哇，红色炸弹，啪啪啪啪，八颗！哇，欸，快解决嘞！我需要补点血，等一下。然后等一下，我恢复之后呢，这个红色炸弹又出现了，又引爆了，又爆了。但是我血量已经补满了、欸，我的回血能力超强哎、欸，我这个回复版面的次数超多的，啪啪啪啪，好多。但我们的弹珠呢，可能就不拿了哦。这边拿到了炼金术士手册，刷新的时候有 7% 转成这个钉子，所以我们现在刷新率这么高，这个钉子会越来越多哦。只是我们现在伤害会变低，不过应该可以啦，这个量多一点是好事啦。这边拿到的是改良催化剂，炸弹再加10的伤害，这样加加减减，炸弹好像会变成50的伤害，就回到最原始。只是我们炸弹量会变得非常多、哦。那我们现在该拿的饰品好像都拿的差不多了，回音室。我们等一下还有一个宝箱，这是饰品拿超多的。现在的我们很可怕哦，开炸开炸！一个爆炸之后，旁边的钉子全部都有加一的伤害。哇，我就解决。现在炸弹量实在太多了，随便就一大堆。哇，还没有用，哇！而且一大坨引爆，下面那个一大堆碰到一个就会全爆。哇，很夸张哎，这个量也超多的，我还在炸，还在炸，哎、欸，有一颗炸弹哎，这个是可以再拿一下，反正它炸弹就是越来越多，可以啦，这个是好事。再拿到是战术棒棒糖 ，R 的位置会改变，可以，差不多，我们什么都有了，来打王吧。我在想，我们炸弹，哇，一开始就这么多，这个下去不得了，我们先换这个炸弹，不得了咯。我的全爆了，等一下，全爆光了，等一下，会不会秒杀？等一下，我的伤害已经1000了，等，又回来了，炸弹还有吗？还有一颗没了，我的炸弹，不，还在炸，哎，不是，炸弹还在炸，太狂了，刚那段太狂了，再看一次 VCR， 全爆光了，等一下。会不会秒杀？等一下，我的伤害已经1000了。等，又回来了。炸弹还有吗？还有一颗没了。我的炸弹，不，还在炸。哎，不是，炸弹还在炸。刚引爆炸弹至少有100多颗，4000的血量直接秒杀。我还没有攻击那个光炸弹的伤害，就全部秒掉了。太夸张了，我们这次炸弹流极限的爆炸超可怕，果然这次遗物都有搭到的话，那个极限呢是很夸张的哦，炸弹流还是很强的哦，分享给大家，感谢大家收看，我们下次见啦，大家拜拜。俺是布马的。